好，现在有一些这个地方立委选举，对于民进党来说真的不太妙，选情不妙。比方说像是高嘉瑜，现在看起来有点翻车哦。因为就算赖清德同框喊说啊，绿营100%挺高，可是你看看吴欣岱啊，站百尺远哦。他说这个选区只有高嘉瑜有办法继续赢哦。那高嘉瑜现在当然也知道自己选情不妙啊，他说我想个位数的民调绝对不代表泛绿阵营哦。那我自己在这边所谓的泛绿阵营里面当然是拿到了多数。那你看这个吴欣岱就反呛啊，他说很多人宁愿投给国民党的李彦秀也不愿意投给高嘉瑜，要当选已经是不太可能了，因为在内湖这样的一个选区哦，吴欣岱已经分掉了蛮多这高嘉瑜的选票，所以看起来这港湖区的分裂现在选情，人家形容高嘉瑜的选情已经 O 卡。那另外一个是在台东这一边，赖昆城跟刘兆豪的分裂，人家讲说这两区看起来的确因为分裂之后恐怕都很难当选。赖清德明明可以解决，可是却不想劝退，到底是为了什么呢？难道是说必须要做一个杀鸡儆猴的动作？因为过去高嘉瑜是不是跟柯文哲走得太近，或者是在有一些民进党的政策上头并没有护航到底哦，有的时候会不小心抛出一些什么一尺五命这样子的话语，所以惹怒了一些深绿的或者是铁票型的这种深绿支持者，他们就觉得说我宁可让高嘉瑜不要上啊。那是不是也反映出来，是不是民进党这一次要用一种杀鸡儆猴的方式？如果你敢跟这个党中央不同调，你敢要所谓的就是唱个反调啊，或者是要博取中间选民的支持，讲一些不同的话语的话，我还是有办法可以让你不能继续在这个位置，哪怕我已经提名你哦。那所以我们看看这个周玉蔻，这个资深媒体人，他提到了，他说赖清德现身内湖挺高嘉瑜这个事情啊，严重提醒赖父身边的亲信啊，别因为一个不值得的叛徒害了整个大局。其实呢，民进党好像都有这样子的一个传统哦。如果你敢对党中央，或者是说像2006年批判陈水扁，当时呢有一些这个民进党员站出来，比方像李文忠啊、林卓水啊、段宜康、洪其昌哦，甚至还有这个亮哥啊、郑运鹏啊、沈富雄、沈大佬啊，他们当时就被冠上了11扣的骂名，后来加上泛训率跟萧美琴哦，合称为13扣。那时候深绿选这个支持者就希望能够用选票来制裁他们，甚至这个萧美琴哦，虽然现在要出来当副总统的这个人选有这样的呼声，可是当时他是被冠上中国情的骂名哦，被这个深绿支持者骂成了这个样子，所以导致当年民进党的立委只有27席。所以现在是不是高嘉瑜也要如此了，也要这样子杀鸡儆猴来警示他一下？那再来我们看看黄杰哦，现在他感觉上面选举都要比照陈其迈的模式，他说一天当五天用，因为麦麦是讲说两年拼四年嘛，一天当两天嘛，所以他紧贴着陈其迈，希望能够拉抬他的选情。那可是他的对手就是这个独派的这个等于大佬级的郭背鸿，他其实只要分走了5%到10%的绿营选票，其实黄杰的选情就蛮危险的了。可是你看看哦，这个黄杰当然知道这个民意如何啊，世界上最远的距离哦，就是我明明跟你同台，可是两个人贴出来照片却不太一样。这是赵天麟他一直在贴说，我跟黄杰啊，我帮他一起这样扫街啊，然后替他这个站虾，然后拉抬他的这个选情。可是黄杰这一边哦，大概脸书提到赵天麟就停留在11月1号，当时有讲说啊，感谢赵天麟还不单独提哦，还要加上管碧玲两位前辈对于这个第六选区的奉献，感觉很想要跟赵天麟保持一下距离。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个赖清德的不分区名单，现在大家也在讨论啊，到底会不会还一些人公道呢？双城指的是陈吉仲跟陈时中哦，这两位本来都是说呼声很高啊，说要还他们公道，要排这个不分区第一位啊，现在看起来陈吉仲不是讲说他很委屈吗？全世界没有一位首长因为鸡蛋下台，还讲说选民要是心疼他哦，就支持这个就投给赖清德啦，支持民进党继续来照顾农民。那我们就真的去调了一下当时他的民怨有多高，那时民怨反弹哦，57%的国人不满陈吉仲的表现，也就是说这57%不投给赖清德了嘛？照你的逻辑来讲嘛，心疼你的就投
投给赖清德。那我们来看看心疼他的有多少。我们看看啊，21%的人满意陈吉仲啊，感觉好像对赖清德没啥帮助呢。只有21%会转到这个心疼投给赖清德嘛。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个陈时中，现在据传这个一届也有反弹哦，不愿意让他进这个不分区的名单，说哎没有代表性，不可以代表我们一届啊。那甚至昨天的消息都还在讲说，因人就是蔡英文跟陈建仁要力保陈时中，民进党跳出来说绝非事实哦。对于外界讲说这个蔡总统跟陈建仁院长力保个别人士，他已经以前是什么指挥官，现在叫做个别人士，这人情冷暖呐、啊，个别人士绝非事实哦，也不是外界这些名单，这个纯属臆测。那许立明的讲法、哦、感觉上面不分区名单已经收整沟通，蔡英文没有推荐人选，这难道是代表这个个别人士陈时中已经出局了吗？还是说现在在这个当口上面，蔡英文跟陈建仁也不想要，就是因为已经收编又没有这一位嘛，那是不是不想要把这个局弄得太难看，所以赶紧切割掉这一位个别人士了嘛？那我们来先问一下洪伟委员。我想因为民进党的这个不分区名单呢、哦、这看起来也是暗潮汹涌，而且很多的派系甚至有些不同的工会代表也都积极在争取，也不是第一现在才争取，以前就在争取。那所以我们也有注意到，比如说药师工会的理事长也放话哈、哦、他说啊，陈时中你给他去行政院好了，对不对？反正你们觉得自己会当选，那就去行政院好、哦、那不分区就我来这样子哈、哦。那我觉得就说在这个不分区名单里面，因为原来哦，陈时中是盛嚣尘上哈，大家一直觉得说，在去年他的台北市长落选了，那么可是呢，还是给他赋予重任，比如说他还是在负责台北市的这个民进党的选举。那所以如果说这一次最后不分区名单里面完全没有陈时中的话哈，那么这里面确实就可以显现出民进党里面的派系是怎么样的一个斗争的状况，尤其在这个过程里面，就是到底英系跟赖系哦，他们有没有真正的大和解？除了在总统的大选里面，那当然英系他在表面上他绝对不会去这个扯这个赖清德的后腿，可是，在很多区立委上，或者是不分区立委的安排上，那这里面就看到一些端倪。那所以像陈时中，大家就觉得说，哎，今天是不是赖清德就是不要陈时中啊？因为大家说陈时中你仇恨值很高啊，而且还是民进党传出来，是因为他仇恨值高，所以没有办法进入不分区。那所以也有民进党说，哎，如果是民进党自己讲的话，这样实在是太无情无义了哈。那我觉得像许立明哦，他讲法我觉得有此地无银三百两的那种感觉，说哎呀，蔡总统跟这个陈建仁这个院长都没有再推荐人选哈、哦，我才不相信，在英系在民进党里面也是一个响当当的派系，他不可能完全在不分区里面他完全这个弃守。那所以你讲这种话，你今天是要让蔡英文出来打脸吗？或陈建仁出来打脸吗？我觉得非常奇怪哈。那另外陈吉仲才是最好笑的事情，他还在那边喊冤呢，说如果心疼陈吉仲的话，就那个就把票投给赖清德。那我也觉得说，既然陈吉仲这么委屈哈，然后他下台，实在是全世界都找不到这样的理由，那么何不民进党就把不分区立委让一席？安全名单让一席给陈吉仲嘛，哦，对不对？让大家觉得说还他一个公道。可是就如同刚才辉文所讲的，赖清德是一个什么人都可歌可泣的哈，我就不相信啊，赖清德最后会把陈吉仲放进去。所以我要讲陈吉仲，你表错情了。好，请教辉文哥。这个因为民众党的不分区据说是海选，所以有400多个人去报名哦。这个400多个，我很想就不知道是谁。那民进党说有100多个，可是宰宣我一直不晓得国民党有多少人去报名。那我给大家，因为这个不分区总共全国才34席哦。你看国民党的中常会延到19号，好，因为20号就这个登记嘛，就下礼拜一到礼拜五登记哈。那为什么要延到19号？19号跟整合有什么关系？我是不太懂哈。那我的这个联想是说，是不是国民党的这个部分区公布之后，我让你连抗议的机会都没有？因为第二天我就去登记了，好，让你翻盘的机会没关系，我也不要去揣测国民党的部分区名单是谁。好，反正丑媳妇总得见公婆嘛，
包括民众党的啦，这个民进党的都会摊出来给大家看。到时候大家把这个，我相信翟轩到时候也会整理嘛，你一个一个去比，就可以看到说我们做这种不分区立委的这种设计哈，到底有没有用啊？还是变成那种这种分赃的工具啊，政治分赃的工具？为什么呢？观众朋友，你记不记得王宏威在我们节目中爆料一句话很好玩？他说他补选当了立委之后，到了立法院，很多立委他都不认识啊。我想说，我不认识就算了，立委都不认识立委，他觉得很好笑。我当然相信王委员讲的是真的，可是有王宏威不认识的人在当立委，你不觉得很荒谬吗？已经四年，这是第四年了。观众朋友，你能够了解我的纳闷吗？他当了三年多的立委，然后王宏威不认识他。我当评论员，我也不认识他，然后他在当立委，你不觉得很好笑吗？那是他都每天都躲在立法院，然后都不曝光吗？有人不认识赵宜翔吗？大家都认识赵宜翔啊，口译哥谁不认识？他出来选立委，然后有人当立委你不认识，然后他是立委哎，我们全国才113个立委哈。我最后还是要呼吁我的这个推荐哈，我这个说赖陈佩是很好的哈，这个首选啊，对不对？赖清德配陈吉仲啊。这不是很好吗？对不对？鸡蛋跟猪肉，那如果说这不好，还有一个赖陈佩，好、哦，陈是台湾的最大姓，有十分之一的姓陈哦。陈时中嘛，没败啊。哎，陈时中的满意度曾经到90%，哎，比蔡总统还高。在防疫的时候，大家都忘了吗？对不对？那我对这个我是比较不满意的。为什么是赖萧佩呢？你要叫赖清德去配中国情吗？在我们现场对中国情认识最多的是谁？当然是赵宜翔啊。对不对？萧美琴派驻美代表之后，赵宜翔就回来了，就当时就外传说他们两个不合啊，中间一年多的时间。哎，这是媒体写的啊，所以我说媒体错的、啊。对啊，那你为什么你无招谢，千方百计把你安排去闹了这么大的风波，结果萧美琴一去你就回来了，我没有他一去回来。对，那你看嘛，所以你相信你应该也是支持赖陈佩的啦哈，所以谢谢各位。好，我想这真的啊，就是说辉文哥提到一个重点，因为确实媒体。哦，有时候会进行一些揣测，所以包括说什么这个什么蔡英文总统还有陈先人啊等等有力保谁等等等等，其实媒体我就真的觉得有时候进行，我自己过去也是记者哈，其实进行真的很多的揣测。那包括其实萧美琴的事情，萧美琴那时候我跟他共事一年多的时间，那本来选这个民意代表是从2009年我当记者，大家认识我的时候就知道我是想选民意代表。所以这一次的选举，我想我自己心里有一个定见，就不会去错过哈。但是我觉得重点是什么呢？重点是。今天民进党，我觉得那文化其实跟国民党真的不太一样。我举个例子好了，高嘉瑜其他党内确实他有两极的这个不同的评论，然后我也可以承认啊，我觉得确实很多这个所谓比较本土的支持者，对于他过去的言论是比较没有办法接受的。那有一些人认为说，哎，没关系啊，反正你去推脱这个所谓的中间选票，搞不好是扩大民进党票，这是两个不同的看法。但终究什么呢？终究不会把他开除，终究哦，就是继续提名他，终究赖清德作为主席继续帮他站台，鼓励大家投给他。为什么？因为终究民进党还是团结的嘛，这是民进党提名的人选，即便对他两极的意见，这都可以接受，但是他仍然挂的是党徽，所以因此希望、哦、他仍然可以打败这个国民党的李彦秀，所以这个是民进党我觉得整体的一个文化。但我觉得国民党真的也是有点奇怪，因为国民党去批评人家这件事情，然后自己国民党分裂成这副德性，包括我先不要说几年前李正浩是因为当时、哦、没有去推，没有去支持这个韩国瑜，结果却被开除了，一直到后续就是这一次郭台铭也有部分、包括就是有被开除的也好，被停权三年的也好等等等等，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不同文化的一个姿态。但是说实在，本来就是民主社会，其实终究大家要接受考验并不是党内的考验，接受考验是民意的考验嘛。所以今天如果高嘉瑜、哦、他最终能接受民意的考验胜出的话，我觉得那是他的功劳。他如果最终他接受民意考验没办法胜出的话，那可能代表说民意多数没有办法接受、哦、他过去的所作所为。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两极的部分。但是最终我需要讲一件事情，就是说我觉得媒体在选举的时候真的离选举越近，现在是60几天，是非真的蛮多的了。就包括蔡英文陈建仁这件事情，如果有一丝的事实，我觉得民进党不会把话说这么死啊，就是说这是绝非事实的事情。绝非事实就代表什么？这是连讨论的余地都没有。所以因此、啊、如果已经说了这么白的话，我相信这个就确实是绝非事实，大家对于媒体的报道还是要多加的谨慎。意思是说陈时中绝对不在不分区吗？对，可先让他讲，但我要先补充一句啊，在讲什么李正浩开除不开除，我只请问一下，你们有没有开除郭正亮？有没有？郭正亮不是自己对不对？你不是就他也是开闸他呀、啊？没有，所以你不要说送，当时说明显的双重标准，号称清流、啊、仍然是民进党的双重标准。当时没有开除他。有就是开闸他呀、啊，你自己回去查一查好不好？嗯，好，
对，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忙回来。